各位 Mom TV 的朋友，你们好，我是小豆豆智孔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伟伟许淑薇。他是大福，豆大福。带小孩最幸福的地方就是可以每一天一天一天的看着他成长，看着他进步，看着他学会很多的东西，看着他跟我们一起分享什么是爱。我觉得最幸福的事就是陪着他一起长大，就我们两个每天躺在床上的第一句话就是说，天哪，儿子好可爱哦，就是没想到自己会有那么爱的一个生命，然后就是自己的小孩。我们其实很少有意见不合的时候，如果真的意见不合就听老公的。不错哦。其实就是当然一定多多少少都会有，但这种不会到完全相反的方向，就是我们在教育的理念里面不会有一个完全反过来的，就变我说这样他说另外一边，只是会你这样的程度能够被接受的有多少，那我们就会在教完大福以后，哇哇哇哇哇，对，然后就会哇哇的讨论。对，然后我们晚上的时候就等大福睡了以后，我们就会讨论，什么样子可能会好一点，或者怎么样子会更好这样。所以觉得其实如果夫妻们在养小孩之前，其实可以先养养看动物。哦，对。就比较不会有意见不合的时候，因为你们可以先拿动物，动物可以重新 reset， 可是小孩不行。小孩没有他的人生没有办法 reset。对，所以一起教好动物，再来就是教好小孩。教好小孩。我觉得能够拥有一个生命，能够陪着他一起长大，是一件很幸福的事情。那尽可能的用爱去灌溉他，但绝对不是用溺爱来淹死他。我觉得就好好的享受当下。其实你当下可能真的会觉得很累，可是你回过头来看那些照片，都会觉得天哪，每天其实都是很幸福的在度过。那些累就会觉得其实都很值得。看到小孩子，哈哈哈哈，你就觉得你什么累都没有了。